蒋奇明凭实力证明什么叫帅是一种感觉，不仅俘获了广大粉丝的心，更在明星圈内掀起了一股蒋奇明热。到底有多少明星在喜欢蒋奇明啊？张译和他合照，嘴角压不住一点，李一桐听到他的名字发出尖锐爆鸣。阿如娜提到他声音高八度， baby 还花了50块钱买他的自拍照。不同于那些仅凭颜值走红的偶像，蒋奇明凭借其深厚的演技功底和独树一帜的艺术魅力，在演艺界脱颖而出。出身于艺术世家的蒋奇明，自小受到父母的熏陶，让他对表演艺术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在中戏的严格训练下，他不仅磨练出了扎实的表演技巧，更在话剧舞台上积累了丰富的演出经验。即使在疫情期间面临职业挑战，他也选择脚踏实地，通过平凡的工作积累生活经验。尽管在演艺事业的早期，蒋奇明并未立即获得广泛关注，但他始终保持着对艺术的执着追求。在《亲爱的小孩》中的精彩演绎，让他的演技得到了业内外的一致认可。他的成功是对他多年默默努力的最好回报。